各位青春制作人们，你们好，我是来自数级影视的训练生 Casper 许卓伦，我学习过3年时间的舞蹈。还有5年时间的声乐。今天就先不唱了。可能大家看到我的第一眼会觉得我比较冷，但是接触久了，你们就会发现我的内心有一团燃烧的小火苗。虽然现在的我看上去平平无奇，但是我相信只要通过我的努力，就一定可以让你们在舞台上看到闪闪发光的我。我想给正在准备艺考的表演艺考生们分享一句歌词，鹿晗在《我们的明天》中唱到，因为有一个梦告诉我，爱曾不曾保留才勇敢了我。在我艺考坚持不下去的时候，是这句歌词让我找回了我的初心。现在是早上7点，我想把这句歌词分享给正在出早功的表演艺考生们，希望大家都不要保留，追你自己热爱的梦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子枫，祝许卓伦在《青春有你》第3季的节目中可以取得一个好的成绩，加油！大家好，我是刘佳一，恭喜许卓伦参加《青春有你3》，希望你可以在后面的比赛中取得好成绩，等你好消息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许卓伦在北京电影学院的好同学们，听说他要参加《青春有你3》了，我们在这里祝他取得一个好成绩。我们的口号是：卓伦，卓伦，勇敢飞，轮船，轮船，永相随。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